中美贸易战升级，除了中小型新盘单位轮流塌定外，连大额豪宅货亦中招。两个港岛豪宅盘豪客于本月三日分别以1.51亿及8501万购入北角柏傲山和西半山巴炳顿山，近日塌定离场，前者更是10日内损失高达755万定金。为计今年初山顶蒙特尼科的新16号屋7.2亿成交塌定，净蚀3600万元后，今年内第二大的塌定个案。楼市气氛未明朗，市场涌现塌定个案。由新世界发展的北角柏傲山，于本月3日时发展商宣布全盘沽清，当日录得两宗顶层复式单位成交，包括6座32及33楼 A 室单位，实用面积2835方尺，四房全套房间格，附工人套次，连三个车位以1.51亿元成交，尺价53263元。据悉是由本地买家购入，但成交纪录册显示，该宗交易于签订临时买卖合约后无进展，买家塌定离场，十日输楼价5%，即755万元。资料显示，由九仓及南丰等发展的亚洲流王山顶蒙特尼科的新，于去年12月31日以7.22亿元售出。但买家其后没有签正式合约，塌定离场，损失高达3609万元，成为今年内最大宗塌定个案。而上述柏傲山塌定个案则紧随其后，为年内第二大宗塌定。新世界另一新盘位于何文田窝打老道的津华首六塌定，项目16楼 A 五室，实用面积288方尺，于本月4日以731.1万元售出，尺价25385元，但买家近日塌定离场，了租发展商没收5%楼价定金，即36.5万元。成交纪录册显示，该单位昨日由发展商相关人士以705.9万元售出，尺价24510元，较对上成交价平3.4%。另外，新地发展的西半山巴炳顿山，同样于本月三日沽出复式户。单位为21及22楼顶层 B 室，实用面积1604方尺，成交价8501.2万元，尺价53000元，同样塌定离场，损失定金425万元。翻查资料，本月以来多个豪宅新盘买家选择塌定离场，例如永泰地产沙田九套云峰三号洋房，去年10月以5074.1万元售出，交易于本月6日终止，了租发展商没收507.41万元定金。佳明太子道西名誉7楼 B 室，上月27日以4798.8万元售，买家塌定蚀240万元。新地即将重推元朗 Park 约翰拉波利，该盘亦录塌定，单位为 27A 座1楼 F 室，本月4日以478.78万元售出，买家最终塌定离场，损失楼价5%，即24.4万元。本报统计一手住宅销售网数字，本月至今新盘市场录得12宗塌定，所涉成交金额达3.77亿元，塌定金额则为2177.6万元。